咱海底就最近会叫无鱼啊，就是因为阿美当在变鬼哦。是啊，拢嘛伊在变鬼的。这个，饭言我白吃的，话明我白讲的呢。天上啊，我是听阿中云小弟甲讲的啦。啊，是讲你敢若听阿中云小弟一面之词，安尼袂正面的啦。哎呦，天上啊，我啉酒啉散哦，转到厝的，阮邻居我嘛甲讲，讲咱海底就叫无鱼啊，拢全是阿美当甲咱变鬼的。是讲哦，咱海底场叫无鱼啊，甲恁英哥有啥物关联啊？啊，个阿庆英囝，甲阮英哥啊咧感冒，伊熟识啊，啊是阿庆英囝甲阮英哥啊讲的啊。啊，那你讲起来吼，这个阿美当啊，势力范围嘛真宽呢。咱有一二十个鱼仔主呢，伊有办法发动讲进一二十位吼，啊，吼禁止送鱼仔给咱，吼，这嘛就有够力的。恁两个即摆还阁有咧心情啊，坐遐开讲哦，巴肚就要下起来咧。海钓场就要拆起来，还搁咧讲啥？你啥？楼口我唔敢落去啊！我咧惊人客若钓无鱼啊，是要船来出水。我唔知甲天上两个买办公室较安全。放心啦，较下晡吼，迄鱼啊车着搁车鱼啊来咱海钓场嘛啦。好啊，你上莫来这套啦，莫搁骗我啦！你定嘛咧放屁安高心？你做你放心，这边的鱼啊吼，我唔是伫咱南部七县市钓，我是对台北钓。是讲真差哦，迄车工爱付两倍。我爸，伫当时啊，你这鱼啊是为北部钓落来哦。我叫是讲哦，你这南部七县市，你有法度钓着鱼啊嘞？啊，那你就过敏啊。先生，你即摆讲一句话意思，唔煞袂输干呐讲，咱伫这个南部七县市的所在，无法度呐钓到鱼啊，都是有人在变鬼。对，咱海钓场哦，即几工来钓无鱼啊，拢是阿米当啊暗中叫人甲恁源头动的。阿中文小弟啦，甲阿庆文囝拢在讲啦，讲吼，咱海底就叫无鱼吼，拢是阿美当在变鬼的啦。妈妈吃饼干，要吃饼干咯，萱萱，这饼干吼是咱要来去儿童新公庙拜拜，拜好再给你吃好不好？乖哈。我听讲水底寮有一间二龙神君庙真兴，啊，唔知要按地去吼。哦，你要去二龙神君庙哦，正拄好，我带阮查某孙仔吼，嘛要来去遐拜拜呢。我住海钓场。伊哪会知影水底寮有村海钓场？迄有村海钓场吼，是阮头家开的啦。啊，阮这个查某孙哦，定来嘛带我去遐吼，讲要钓螃蟹啦。海钓场是因头家开的，安尼这个唔着有村因某，较早嫌我人矮脚短，但伊娶这个嘛无改咯啊。迄讲是因查某孙啊，唔正教，安尼有村唔着已经做工啊。啊，你讲要去玉龙神君庙拜拜，啊，为阮咧后壁到行吼，较近呢。唔免啦，我车停伫咧路头的，无安尼啦，我载你来去啦。你要甲我载哦、喔，安尼歹势啦。袂啦，啊当作你甲我带路啊。好，安尼哦，啊无我来锁门一下啦，哈。妹妹，你叫做什么名？爸爸你好，我是小姐姐。看这就行吼。我那种着伊阿妈，顾着我种。我自己。英弟啊，这内面是合约书啦，你看详细了后，咱再做伙来律师事务所签了，提早讲清。好啦，等我详细看过了后再通知你。嗯。英弟啊，啊这是你的机会，较好去呢，你唔通拖伤久哦。谁来讲？因为这个计划哦，我刚爱算二十个股东尔，你是第二十个啊。我是惊到时阵哦，有人会利用关系要钱入来，啊，万一董事会若通过，我惊你会叫我请出去。啊，现在一定要限制二十个，卡准也是加几个人来投资，安尼敢毋是更加好？公司有公司的规定甲原则啦，啊，你若讲改就改，安尼影响公司的名声咧。恁公司阁真严？唔是严。受一个完整的制度，佩英讲也无唔对啦。一间公司若无完整的制度，安怎经营经营会好？
其实哦，你拢唔知影，这个计划哦，足常想要加入啊。假使你有正式下约的股份，你也讲要扭出去哦，纳税掏100万给你买，真好赚哦。敢那半截手名，就用个税赚100万了。对啊，做生意哦，本来就是爱有眼光，爱看远。啊，这生意人万一加出100万给你买这股份，就表示唔知影哦，这个计划以后赚加侪钱。不怪人讲哦，用钱滚钱较好赚。可惜我都无赫尔侪钱，啊那无吼，我就跟你做伙投资。你放心啦，以后人好康的哦，我绝对保你。对啦，英弟啊，阿姨顶一边咪甲我讲，你现金无赫尔侪，你想要摕不动产来设定，啊银行遐我顶面就好啊，到时阵哦，银行来找你办手续啦。好啦，资料我会传好势。嗯，慧英。你拄则讲哦，下摆人好康要抱我，你是唔通袂记的呢？一定会啦！阿伯桑，歹势，甲你叫了啊！你是啥人啊？啊，你要创啥？啊？我叫碰风的啦，啊，我住伫水底寮，伫咧正林埔的啦。碰碰的哦，嘿啦，啊，咱有熟识无？哎呦，啊，咱男生不是熟识啊。我阿桑啊，啊，我就听你咧讲哦，你这个人足热心的啦，啊，佫足好善的，啊，而且哦，我定来去参加迄个慈善的活动，吼，我才钦佩你的呢。无啦，啊，我就想讲吼，有机会吼，来去帮助迄个需要帮助的人，这就是。上福气啦，无啥啦，来，坐啦，坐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哎呦，我发散啦。啊那哦，那所有人拢像你的想法安尼想哦，啊咱这个社会哦，一定会更加温暖啦。哎呦，可惜啦，我都吼都无时间咧，足无闲的啦。啊我一个查某人哦，啊都安尼顾安尼规片的这礼物园啦，啊是啊做甲咧活得忝死哦，拢无时间无去参加迄个什么慈善的活动啦。啊，尤其即马哦，恁母都当咧采收啦，搁较无闲哦。所以，我只好哦，干那会当哦，送一下去恁母啦。哈，你要送我哦？唔通啦，唔通啦，我唔敢收啦。送，我唔是咧送伊啦。啊，无你要送谁？我是要拜托你吼，啊，摕去哦，哇，甲恁咧做善事的遐姊妹啊食啦。哎呦，恁实在是足辛苦的哦，我逐工拢注意咧做义工安尼啦。哎呦，看你是足感动的哦，我是足想咧参加恁的慈善活动，啊，但是我都无时间呢。啊，这是哦，我一点仔心意啦，啊，你都唔能甲我拒绝呢。安尼我了解了解，我甲你收起来啦，多谢啦。没啦没啦。哇，我送啊！哦，你这间厝真大间。啊，敢若你一人住尔哟？我甲阮新妇啦，啊，甲新妇的小弟啦。哦，你新妇的小弟哦，啊，伊是毋是叫阿忠啊？你哪会知？哎呦，那阿忠哦，人生做烟斗，搁将才，哇！啊，我搁听人家讲呢，讲伊哦，拢开一台迄个乌头仔车哦，啊，出去外口哦，啊，伫咧做事业啦，足有人缘的哟，大家嘛拢咧乌落伊。有影啦。伊就甲因大姐斗三工无，啊因大姐吼，爹爹嘛甲细细念，啊是甲念安怎？啊就甲念讲伊安尼一个放放啦，啊食到30几岁啊，阿婆想要娶某。哎呦，但免紧张啦，哎呦，落岸脚拢嘛安尼，阿婆若甲娶了就好啊。我嘛是安尼想，啊不过我甲因大姐吼，拢会着急啦，啊我嘛惊人讲哦，哎呦。我这做亲妹，安尼无要无紧啦。啊，从这个囡仔吼，唔知咧想啥啦。啊，嘛有敢问啊？哎，都应该咧医院啦。哎，我嘛真头疼。阿忠敢有对象？敢问伊讲无诶？哎呦，我怕送啊！哎呦，我老实甲你讲啦，其实阿忠哦，啊唔当咧介意阮查某囝啦。哈？真实咧哦？哎呦，啊，这个话要来去黑白讲的啦！今仔日我就是为了这件事来的呢。哎呦，阿忠这个囡仔才真害哦，害我甲因大姊哦，一直想讲哦，啊，无啦去找一个吼，
越南还是泰国新娘来哦做木工。是讲恁查某囝几岁，还是咧食啥头路啊？哦，阮查某囝叫胖胖的啦，啊，今年30岁啦，咧美容院食头路啦。美容院哦，哦，我都知咧。最近阮阿总吼，啊，常常去美容院洗头啦。是讲，伊伫美容院是咧共洗头是无？哎呦，无啦，哪有可能咧共洗头啦？哎呦，啊，无咧创啥？哎，你做总管啦？总管？嘿，啊是咧管啥？啊，都管食的啦，管用的啦，管啉的啦，管穿的啦，啊，落飞机哦，当管就对啦。管了济哦。天哪！这敢是人咧讲的企业管理？对，阮查某囝伊就是读这科的啦，哎，能够出国去留学的了。啊，出国去留学哦。嘿。哎呦，真好。是讲胖胖的。哈。啊，今仔恁头家哪无甲你来？啊，阮头家就阮胖胖的哦，他出事无外久，啊，伊就转去苏州卖鸭卵啊啦。哦，安尼哦。你一个查人，安尼真辛苦啊！啊，要甲请大汉，啊，送伊去留学，真甘心，真甘心。是讲，你头拄仔讲，恁要挣两部，啊是挣偌济？哎呦，无偌济啦，3-4家尔啦。哎呦，3-4家，佫讲无偌济，啊，你家己一个人有法度管理哦？无啦，我有请人啦。哎呦，啊，即阵啊，我拄咧无当日咧采收啦，吼，请偌济工人的呢？迄若一斗吼，若要化食饭吼，啊，排4-5块倒咧哦。啊，你嘛真敖呢。啊，无看到一工吼，你带恁查囝来，我们看咧。啊，是讲我来恁家看啦。无喏，啊，怎么你老岁仔人哦，你今仔来装出装入，安尼啦。啊，你若要看吼，啊，我啊搁较无闲哦，我爱半个时间坐阮查某囝来互你看。安尼歹势啦。哎呦，倒是咧歹势啥啦？啊，即阵亲孙若讲有闲哦，啊，咱是亲家门风安尼，还免客气啦，对无？亲嘛。对啦。啥？哦，你鱼仔到即阵还袂甲我送出来哦？无恁是咧比啥梦啊？啊！准讲恁的鱼温啊，伫咧北部迄北海湾迄边遐的三芝哦，应该吼，前下仔我甲你讲电话，到即摆已经8点外钟啊，嘛要送到伊啊才对。无鱼啊！你到即阵才咧甲我讲无鱼啊！我会使甲你讲电话的时，你甲我讲有鱼啊！即阵已经暗啊，你才甲我讲无鱼啊！免讲啊啦！我刚才想要问你，你到底有要救我的机会？人伫咧讲啦，迄大尊菩萨吼，无在哪入去四景庙啊啦。啊，我这海钓场只细场啊尔，而且吼，我的会员的鱼主啊，拢已经固定啊，我嘛唔敢麻烦你。你的意思就是无要甲我交关，对不对？好啦。等你若叫无机会的时阵，你自然会想到我。刚讲这阿美也真正照讲啦，连我伫北部钓落来鱼啊，以后我都通甲冻掉。你车鱼啊，还佫有问题啊？袂送来是？袂送来啊！永远都袂送来啊！啊，是安怎永远都袂送来啊？因为迄车鱼啊，无遵守交通规则，伫咧高速公路拢去互车弄弄死啊！爸，我遮尔正经咧，含你讨论，你莫莫滚生笑好无啦？我无咧甲你滚生笑啦！迄车鱼啊吼，真有可能佫叫阿美甲冻掉伊啊啦！阿美当个遐尼有力哦，啊，本来叫是讲个南部七县市个鱼仔有法都甲咱冻掉，啊，即个全台湾个鱼仔，伊拢冻无啊完一摆哦。想袂到30几年啊，伊对我个魂拢一直放袂离。爸，你倒是讲，是毋是亲像刚才个讲个，你含迄个阿美当啊，进前有一段暧昧个感情关系？你莫做乌白讲啦，你是咧讲啥啦？
啊，无你拄则哪会讲啥物30年来的婚，伊拢无法度甲放袂过。我的意思是讲，迄、那个阿美啊，已经征婚，阮也征30多年啊啦。想袂到伊的势力范围哦，扩散到遐尼紧啦，遮尼有够力啦，参台北调入来去啊，只以后法度哪甲冻掉伊啦。阿妮哦，哎，我惊一个啦，就是讲哦，你要娶某啊，做某进前，你阿美当啊有一段婚前情。卖到气象啦，阿明知影讲恁母啊，迄子宫去手术了哟，就一直对我疑神疑鬼啦。你若搁在后壁讲叫听的哦，我叫累死。富春的啊，啊我敢遐尼不廉的人哟，啊你若无做啥物唔对的代志，我会甲你累。哦，母啊，啊算唔知影爸吼为台北调了去车鱼啊吼，到这袂送落来啦。阿姨惊讲你知影了吼，会家己累啦。是啊，爸无去车椅也无送来哦。嘿啦，啊算唔知影迄个阿米档甲冻起来啦。阿米档啊，啊搭这个阿米档是啥物三条六臂，啊是虎龙百臂的人物，咱爸无钓鱼又再钓甲咱冻哦。啊就是安尼啊，爸唔是也惊你知影。嗯，啊这个阿米档做人哪会安尼啦？安尼伊无主办讲吼，咱生意免做，要互咱无饭通啊食。啊，是讲你这阿妈哪过来海钓场啦？啊，我着去玉龙神君庙拜拜啊！我想讲吼，最近咱海钓场吼拢袂顺啦，去求玉龙神君吼，甲咱保庇咱海钓场较顺的啦。哦，母啊，啊你因为讲爸的事业无顺，啊去甲玉龙神君下愿哦？我唔拿下愿咯，我搁特别吼替恁爸抽一支签呢。你哦，啊参这个代志啊，叫你问神明，煞来搁兼抽签师，你哦实在有够迷信的。啊，是讲签字是安怎哈？啊，回家啦。大新行入绝风岭，可比下到第四境。欲要事业顺利行，魂开天晴得功名。爸，啊，这签字你敢会晓背？我教教，我都唔是低估啊，哥。啊，无你敢对晓？我试看卖下来啦。大新行入绝风岭。爸，即句咧讲你的事业哦，你讲你的事业吼，即马撞到瓶颈啊，未输敢若讲行入绝风岭共款。可比下到的第四境。哦，你讲即马代志啦，迄落你即马吼，海钓场吼，咱钓无鱼啊，啊你阁唔敢互知影啊？啊，就袂输敢那矮狗第四囝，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啦。若要事业顺时行，这句吼上白话啦。意思就是讲吼，咱海钓场即马吼，若希望讲以后生意要做甲足顺遂的吼，就要照下句安尼行啦。云开天晴得功名。哦，即个咧讲结果啦，咱海钓场吼。这嘛是事业的黑暗期呢，秘书敢那讲有一片乌云吼，大条呢。爸，你这嘛较有耐心呢。听我讲，那片乌云吼，若开开了吼，你就看得光明啊，你的事业就愈做愈好啊。天生啊，你这嘛是咧创啥？爸，我咧替你逼签诗啊。你咧讲废话啦。